今天带大家来吃这间位于罗东火车站附近的好运牛汤面，它的来头可不小，今年刚入选第3届台湾版米其林500碗的殊荣。店内采半开放式厨房，空间通透且干净看得见，旁边还有自助餐具区可以自行取用。首先是这一碗牛一宝，它的黄金汤头非常特别，是选用了花莲瑞穗的凤梨，搭配牛骨、蔬果和中药材熬煮。牛肉则是选用炉烤美国牛胸肉，非常有创意。这碗马告嫩鸡汤面也很推荐，鸡腿肉处理得非常嫩口，搭配马告特有的清新香气，非常爽口。面条部分，你可以选择圆细面或是宽面。身为嚼劲控的我，非常推荐宽面 ，Q 度十足。喜欢吃辣的朋友一定要试试看他们的自制的辣椒酱，下1小时在面里面，整个味道层次会瞬间提升。大家记得选好餐点后，先去点餐机完成结账，厨房才会开始制作餐点哦。好运牛汤面整体让我非常惊艳，是那种会想推荐给朋友的独特美味。你还想吃哪些美食或是其他牛肉面呢？记得留言告诉我哦，我们下一顿美食见。